每天禅修，最重要的是要修习正念，要安住于正念，让正念成为主导我们生命的力量。相对正念来说，那就是妄念，这个妄念呢是包括我们的种种颠倒妄想，还有种种烦恼，随烦恼，各种心理活动，那么这些呢，它都是代表着我们轮回的串习，也是我们过去无尽生命的累积，凡夫心，凡夫的生命，就是以贪嗔痴为基础，然后经历了一生又一生的延续，经历了一生又一生的累积，所以造就了我们的凡夫的生命，造就了我们凡夫的人格，那么佛法告诉我们，以贪嗔痴为基础的生命，从本质上来说是痛苦的，所以我们需要走向觉醒，走向解脱。那我们如何才能走向觉醒，走向解脱？那就是我们选择的正念，正念的修行。正念的修行就是我们走向觉醒解脱的关键所在。其实这个正念这个概念啊，在佛法里边呢，它也是有不同的定义。有的时候可能它会把所有的善念都可以定义为正念，比如说《阿含经》里面讲的六念，念佛、念法、念僧、念食、念死，都可以作为正念的范畴。但四念处
这是正念的范畴。比如六度，念布施、念持戒、念忍辱、念精进，它也是属于正念的范畴。那么这种正念呢，其实它是相当于善能念，相当于善能。那现在我们所倡导的正念，其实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它是超越的善与不善。当然虽然超越以善与不善，但是呢它也是要建立一个以善为基础。所以正念其实隐含着两个方面，一个是正知，一个是正念。正念的基础是正知，正知我们在这个《入菩萨行论》里边对这个正知啊，复正知品啊，对这个正知它的内容有三个层次的说明，一个是认知，其次是觉知，最高的是什么？是正辩知。正辩知就是佛菩萨的智慧，佛陀的智慧，正辩知。其实每个人都具，同样也具备有，我们也具备有这种辨知的智慧。那么认知其实是一种认识。我们学佛修行先要建立一种正见，知道什么是善，什么是恶，什么是懒，什么是净。那么正知呢，事实上就是让我们从认知的层面知道什么是好，什么是不好。我们需要去建立一种正确的选择。那么这个选择其实是我们修行的基础，它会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加清净，更加纯粹。所以这样的一种正确的认知和对自己的一种如法的修行的生活的选择，它是修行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基础。其次呢，就是觉知、觉察。当我们在做每一件事情的时候，我们需要保有一种觉察。我们需要有，当然首先我们需要训练专注，专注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基础。我们学会专注的走路，专注的做事，专注的待人接物。那么在专注的同时，我们需要保有一种觉察，就是对这个行动的过程、心理过程保持一种清清楚楚。这个清清楚楚其实就是一种观照力，一种内观，一种智慧的观照。那么觉知的信念在正念的修行里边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部分，它是帮助我们真正的从无明里边走出来。无明的生命有什么特点呢？无明的生命的特点就是不知不觉，我们每天都是在不知不觉的生活。那现在呢，我们要通过正念的信念
我们对每一个当下每一种行为，我们带着一种觉知关照。事实上呢，从不知不觉走向了了明知，走向内观，就是我们走向觉醒的一个关键所在。当我们通过觉察力的培养，我们就能从无明中开始，就能从无明中走出来。我们有了觉知，有了觉察，我们就开始能够看到自己的念头，看到自己的状态，我们就有能力开始去化解自己的念头，化解自己的烦恼。我们的心将会变得越来越清净，而这样的一种清净的心是开启正辨知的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基础。所以从认知到觉知，从觉知到正辨知，这是我们禅修的一个很重要的过程。所以正念，其实正念呢，它是以正知为基础。严格的来说，我们现在说的正念其实是包含着正知、正念。那么这样的一个正知正念的信念，其实是我们禅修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内容。我们是带着妄念去生活，还是带着正念去生活，它也就决定了我们的生命将会去建立一种什么样的相续。我们的生命是走向轮回，还是走向觉醒，其实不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而是从每一个当下开始。每个当下它就是一个起点，就是走向轮回还是走向觉醒解脱的起点。所以每个当下对我们的修行来说都是特别特别的重要。